不对，我们来问这个阙老师，因为现在大家说选股真的很辛苦啊，我就不想选，我买 ETF 最近也是频频创新高，那么这个证交所也说了，现在 ETF 规模已经到3兆了，200多万到600多万人，等于平均4个人有1个人在买 ETF。 不，阙老师提醒说，你觉得 ETF 好像有点太多太泛滥了， ETF 如果资产配置怎么配？基本上来讲，ETF 国外的不算，国内就已经237档、所以未来一定是吸引你的眼球吸金，但不会吸黄金的金，因为会多到让你有选择困难，所以应该要做调整。这个是因为什么？比如说一碗阳春面，你刚刚推出来是阳春面，后来有人加说我加个卤蛋，另外有人说卤蛋受欢迎，他又加个两片豆腐干，又有人加海带丝，就是说开始用的让你这边多一点多一点，让你吸引不停的买。所以我认为这个应该还是要回到主轴。所以我今天在脸书上就 po 了一个，就是市值型的 ETF， 比如0050，跟主动型的 ETF 哪一个未来会领先？这个是一个值得。我提了四个问题，给大家有奖征答。这四个问题，如果你思考过后，你其实就有结构性的问题。那谈到这里的时候，我要稍微，今天我要脱稿演出一下，来一点点火花，要不然你的节目有点好火花火花。好，来一点火花。刚刚因为我第一次跟永明兄第一次这个同台。对。那我在美国的时候，有时候会看到你们的 YouTube。其实永明兄是虽然没有在美国操盘，但他是大量阅读，而且有独立思考，而且经常会整理出不错论点。他弄了这个诗书情话，都来。对，他是一个相当有的，他已经帮你整理出很多好的东西。但是今天因为看这个节目，我们其实不在同温层，某些地方是同温层，我是主动投资者。今天两位呢，这也都是主动投资者，突然我加了一个被动型投资者。那刚才你的字幕上打出来一下，我的粉丝们或你的粉丝就会产生怀疑，永明兄提出了一个很好的问题，老师不针对那个问题回答，你今天节目就会扣分。那上面有一团条，就是说中长期联电的表现会高于联电跟台积电，谁速度快？这个问题我没有回应的话，就太可惜了。好，回应，我们要脱稿演出，回应，脱稿演出。基本上这两点讲的对不对？坦白讲，两个人都对。就是永明兄的说法，我一直在视频上讲，台积电不会是台湾第一档或一档会让你飙得很高的股票，不会。像刚才的联电慢飙股嘛，以前讲过。对，联电那个解释来讲是合乎逻辑的，就是永明兄他是站在如果资金有限的情况之下，我要赚得多的时候，我的联电机会有超过台积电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，每一个投资一定要抓到一个源流。那我就简单问主持人，你觉得投资是过瘾比较重要，还是赚钱比较重要？当然赚钱了。赚钱啊，难讲。多数人都是觉得赚钱重要，但都会走上过瘾。OK， 就上次我没赚到钱就安慰我，至少过瘾过。对，上次我问了一个问题，你还没有很正式的回答我的问题，那个已经悬了2-3年，很多人问了。我今天主持人呢，变你问我。对，所以很多人不愿意邀请我嘛。我上次问了你，你喜欢外遇还是喜欢艳遇？你卡住了，你一直都没有，这2-3年你一直都没有回答。艳遇啊，当然艳遇啊。同样的道理，买联电的你有可能是一个想要买到艳遇，可能会。联电不差，联电体质不差。那我就给你一个从资产配置的一个概念给你看啊。来，刚好这边，这是巴菲特里头的，当年我在书上谈到，巴菲特这么多年来从2003年到2015年来，巴菲特只有173，对比标普500是200多，巴菲特是落后的。可是我在2021年的论坛，台大我办了一场论坛大会，我那时候讲后退一步，完全就在讲巴菲特的布局，我说。巴菲特目前看起来十几年我们都在消遣他，可是我说巴菲特只要碰到一次股灾就翻转，但是我没有2021年，我怎么会知道2022俄乌战争？完全不知道。好，你看最近我的新书出来的时候，我就特地给你看一下，这个节目咯，拉到了2022年的时候呢，巴菲特超前了，也就是说巴菲特落后标普500里头，而且我那天还上了另外一个电视节目，我说你虽然巴菲特现在是540多对530，领先不多，对，领先一点点，但是不要忘了巴菲特里面手上有多少现金，对，这个现金说难听一点，他是等于是一只手在跟你玩，你可以看他在攻击防守的时候，他的所有的股票第一名排在苹果，你要不要猜一下现在有多少苹果，就是股票部分哦，他还有保险业、私人业跟这些所有的这些子公司债券不算哦，只用股票的部分，苹果占了48%，他等于说是先发投手 Michael Jordan 排最强的里头，他的部分只要用苹果一个打两个，
而且它产生的绩效，苹果到现在还是几乎创新高啊，对，对不对？嗯、那台积电，你看 ADR 145拉到的这个最低的时候59.23，嗯，我是在59.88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低于60块没有买到，我是有点不甘心，所以挂了在59.88。好，那我现在要讲的意思就是，巴菲特的稳是很多人都没有学到的，对，这很可惜。嗯、也就是说，像有明兄刚才讲的这个台积电里头，如果是跟联电，他买联电。坦白讲，他对不对？对，而且他买的我也非常赞成。问题是，你不是林永明，他可以看技术分析跟何方，他所做的功课远超过今天我们所有电视朋友里头多。就是人家赚得到价差，一般人赚不到了哈。同样的东西，一般人这个艳遇就翻车了。对，所以呢，一般我们的民众里头要看清楚的就是林颖所做的跟林永明所做的，你去看他所下的功夫。光所做的整理里头，我在国外的时候，我是第一次跟他同台，我以前也不认识他。好，那基本上他下的功夫就不是你该做的。台积电我知道他笨，可是我前两天才两天的上那个台中的一个参会上来啊，那个我不认识，因为我们做完演讲嘛，那大家都讲完，我开始该我吃啊。有个小姐 waitress 啊，就端汤上来，那看到我的，因为没有戴口罩。你是缺老师吗？我说是啊，因为我们见过吗？他说没有，他说我看过你 YouTube。嗯，然后他放完就转身就要走嘛，因为他也不宜跟来宾在聊天。那我突然觉得不对，哎，我说你是不是有买台积电？他回头说有，我说买几张？他说8张。嗯，然后他又转身走，我说对对对，等一下有没有赚钱？他说有。嗯，8张是什么概念？就超450万。对，八张如果他照我的指示，说我的建议。对。如果到2027年，不要说多了，不要说刚才翻倍了，就可以换工作了。50% 就是多少？200多万，200多万。我现在我就在写劳退基金的书哈，200多万里头，等于是他劳退工作了20-30年才领100多万。嗯，你看到吗？这5年里头，但是联电这样晃动，或者利基电这样晃动，他守得住守不住？ Okay. 可能就守不住。所以投资要看个人的个性啊。对了，投资哲学，先讲投资哲学。他们两位都已经建立投资哲学，再往下找他的投资策略。嗯，再往下找他的投资工具，所以他抓到联电，所以比较一般大众啦，比较茫然的，你觉得就是买台积电就 OK 了。对，所以这里面那接下来要谈到 ETF， 你看巴菲特稳不稳？巴菲特值得你学的哈，不是他在挑股票，你看不起他老头子，他的资产，我很尊敬他，他的配置里头，你看为什么花矽谷银行一次错误就结束了，嗯，一次错误就结束了，你看巴菲特有没有？好，所以资产配置啊，回到一个概念就是。那现在怎么配比较好？好，基本上17000的行情，资产配置漂亮的地方哈，就是已经把那个股灾会发生的因素哈，已经 build in 进去了，就已经把你考虑进去了。所以你在发生的时候不必，比如有明兄现在一直在关注的硬着陆、软着陆，我们也关注，但它并没有影响到那么大。为什么？就以太极拳的精华的一句话叫做：你不动，我就不动；皮不动，己不动。你看那个在踢那个足球赛的时候，在 PK 12码的时候，那个球踢出去的时候，守门员在球还没有他脚在动作的时候就要猜判断，左边、上面、下面，他要扑，要不然来不及。嗯，资产配置不需要，你就是发生了今天股票跌很多，那我就我的资产配置里头我就逢低补进，如果股票涨得很多，我就逢高卖出，所以它非常有纪律，逢高减码。逢低补进，他一直在做一个什么动态性的平衡，而这个动态平衡就是太极拳的，有一实一虚。你看太极拳绝对不会两只脚踩实，一定是一只脚实的，一只脚虚的。这个你学会了，你有吃不完的这个。我们上次讲嘛，2014年往前推10年赚1倍，2014年往前推20年赚6倍，再往前推10年赚多少倍？30倍。建议。30年赚23倍，你觉得投资报酬差不差？不差。他投资报酬才10点多。对，资产配置基本上就可以达到。OK， 好不好？好，老师现在的建议的配置，要不要给大家写方向？好，基本上哈，一年计还是一年计。比如庆怡自认为是25岁的人，你就防守部位25，攻击部位75。如果你是认为30，那就30是防守。依你的年纪了，防守部位就是你的年纪。有人觉得自己永远年轻，永远18了。对对，那你就用18，每天在攻击啊。那你就18啊，18%， OK， 就依你的年纪作为防守部位。那防守就是买债券 ETF， 而且只买3档。我今天也只推荐3档、okay ，第一个0050。好，0050。好，这是五十家全台湾的50家企业为你干活。你可以看看有明基案讲到的光那个绿能，你就注意到他已经帮你整理出一个台达电。好，你可以看台积电、台达电，包括都在0050里面。对，都在0050里头。好，所以你看连那个宏达电飙到1300的时候，
0050在，它被踢下来，你看0050有没有下来？没有，没有受到伤害。好，所以0050第二个就是 SPY， 美国500家的 SPY， 500家了，所以500家台湾的50家就550家，这攻击型就这两个。哦，这是攻击型的。对，就股票的部分，然后再加一档防守型的，你可以选择公债的 ETF， 我认为是7到10年的代码 IEF， 或我不建议用 TLT 的，那市场上大家都在谈 TLT， 那这本书就在谈 IEF 跟 TLT 的 PK 跟它的优缺点的比较哈。OK， 那你要买就政府公债，或者买公司优质的哈，比如 Vanguard 出的或者谁出的 BND 啊 ，BND 不是 BVD 哦 ，BVD 是做内衣裤的 ，BND， 我认为这三个，这两三股股票，然后再搭配你的年纪，你防守，然后第四个在关键点的时候发动攻击。因为你有防守，你才有机会发动攻击。对，只要做到这样子，我认为基本上你绝对是在80分。那想要获得，这样就80分了。对，获得要想获得更多的超额报酬，那你就要去上林盈的课，或者请有明兄啊，请他代操。那我想这个东西里头可以那个，好吧？这是我要做补充，小小的一点 PK， 但是因为今天时间也不够了，我不能那个，好吧？我就脱稿很清楚啦，没有啦，这我觉得看每个人的属性，讲得很好啦。对。抓到你的投资哲学，有多少专业能耐做多少的事情、啊。对对，抓到你的投资哲学，你要过的生活，再往下去找工具。啊，我觉得你才可以、那个、这样的资产配置，每年年化报酬率可以抓多少？年化报酬啊，来再给你讲一个东西哈、啊。从2000年哈、啊、开始，全部丢在0050哈、啊，拉到今年2023年，我的记录做到2023年哈、啊，竟然输给超保守投资组合，就是25%的攻击，75%，一个是。丢在0050大概252%，已经很不错了，两倍涨两倍多。丢在我刚才讲的反而赚更多，300多，刚好主要是碰到2000年的股灾，2008的股灾。未来呢，我跟你讲，黑天鹅，天灾人祸，你包括这次的被拜登的这个所谓的这个 Power 的升息，这么快的升息也是人祸 ，OK， 也是人祸。所以我认为天灾人祸以后跑不了，你还是回到资产配置，然后在关键时间那个防守发动攻击。你就多再看你们的节目，看看他们在什么时候发动攻击，那再搭配。